别看了，靠边靠边！无明显外伤，初步断定死因为心脏衰竭，具体还要等实验室进一步分析。尸体上还是那个标志？没错，这已经是这个月第3起了吧？姚组长，情况怎么样？跟之前2名死者一样，死因都是心脏衰竭，不排除中毒。死后眼睛和嘴都被棉线缝住，耳鼻被灌了蜂蜡。滨江中学高2、5班陈玲。小张，叫人去滨江高中核查一下死者身份，并通知家属。另外，我要3天内附近所有监控资料。是，前队。如果是同一个人做的，那尸体腹中应该也有写着怪字的纸条。不过这回是什么字，还要等解剖后才能得知。好，解剖取出字条后，马上通知我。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啊，前队，我来晚了。呀，王菠萝，小花伞挺时尚啊。嘿嘿，苗姐，别取笑我了，早上赶时间，跟我妹的包拿串了。嘿嘿，这伞和奶茶都是偷她的。王伯禄，你迟到了。哎，对不起啊，前队，因为刚才在路上碰见李局了，所以被抓住聊了几句。哦，对了，他说下着雨，他就不过来现场了。切，路都懒得走，他不如干脆退休算了。国民心理健康局不健全犯罪科滕瑞宇。对对对，李局说这个滕科长是个神探，精通周易八卦、奇门方术，案件上碰到离奇不解之事，都可以去咨询他。哼，神探，神棍还差不多。这是什么？哦，李局长说这是滕科长听完案情后在名片上随便画的，说是带在身上有助于破案呢。哼，可笑，要是靠画符就能破案，还要我们调查组干什么？这李局真是老糊涂了。我们调查组什么时候沦落到要跟这种神棍打交道？钱队长别生气，李局长也是好意嘛。啊！谁允许你在犯罪现场吃东西的？啊！就算是新人，连这点常识都没有吗？刚喝了一口我的红豆珍珠波霸奶茶。哦，对了，钱队，那个小姑娘是谁啊？怎么在这种地方？什么姑娘？就在那里啊。王伯洛，你在说什么？那边根本没人。有啊，她穿着滨江的校服，还在跟我招手呢。王伯洛，你怎么了？王伯洛，王伯洛，救护车！哎，怎么回事？王伯洛说完看见穿滨江校服的姑娘就晕倒了，该不会跟这案子有什么关系？你们有空在这里扯淡，不如赶紧把王伯洛吃过的东西拿去化验。是，钱队长。钱队，尸体腹中的字条取出来了，字样照片在这儿。这是，让开！啊，钱队怎么了？果然一样。他是怎么知道的？滕瑞宇，小张，我们去见见这个滕科长。是，钱队。
钱队长，你知道现在几点了吗？滕科长，这件事关乎我下属的性命，请你务必跟我去一趟现场。喂，竟然挂了，怎么办啊，钱队？这位滕科长我调查过，因严重洁癖强迫症才病休在家，正常手段是不可能让他出门的。小张，你闻没闻到里面有股烧焦的味道？啊？去，拿个梯子来。是，钱队。滕瑞宇，我怀疑你家楼下失火，见义勇为，人人有责。现在我有义务把你从危险中救出来。你这是擅闯民宅，我要告你！等你帮我查完这个案子，想怎么告都随便你。查案？我说过吧，我不喜欢出门。钱队长，你请回吧。好，那就不出门，出窗户。你是野人吗？不行，我刚吃完安眠药，没力气，走不动路。哦，啊！哎，你干什么？这样就不用走了。小张，开车门。切，破现代啊！你们调查组就配这种破车？不好意思，回头一定给您配一个顶配三蹦子。你这是求人的态度吗？事关人命，您这也不是救人的态度。小张，开车。关别人的命，又不关我的命，我有什么好在乎的？心理健康局不健全犯罪科，滕瑞宇。录音笔，等等，这是我的声音。对，李局说这个滕科长是个神探，精通周易八卦、奇门方术，案件上碰到离奇不解之事，都可以去咨询他。神探、神棍还差不多，这李局真是老糊涂了。我们调查组什么时候沦落到要跟这种神棍打交道了？这是我跟王伯洛的对话，怎么会？反正我就是个神棍。对不对啊，钱队长？这是窃听器。你这是什么意思？还满意吗？新款玫瑰金的。滕瑞宇，你不仅在案发之前就知道死者腹中字条上的符号，还在调查者身上安装窃听器。你如果不解释清楚，我有理由怀疑你跟案件有关。哼，解释？我就是解释了，你这粗人也未必听得懂。我行不行？不试试怎么知道？不用了，就你这，我可不想试。你好了，说正事。你那个下属，昏倒前说他看见一个姑娘向他招手，是不是这样？有啊，他穿着滨江的校服，还在跟我招手呢。他不是在招手，而是在比武。武？没错，在殷商甲骨占卜的释数中，武就写作这样。释数？那是什么？唉，跟文盲说话真麻烦啊。释数？那是什么？商代释数不同于现代阴阳二爻，而是以6个数字组成的复杂数字卦，且不用2、3、4，故为1、5、6、7、8、9这6个数字的并列组合。哦，就像彩票算命的。这叫方数学。总之，不管凶手是谁，应该是个精通方数学的人。你的意思是说，凶手在占卜？不，恰恰相反，凶手在按照特定的占卜结果杀人。手给我。啊？根据李局长给我看过的档案，这是之前2个死者腹内发现的2个符号，
这是第3个。这3个符号在释数中的意思分别是6、9和5。695有什么含义吗？哼，想知道的话，就把手铐解开。全队，医院到了。那就再靠会儿吧，等看完小王再说。疼，你轻点，就不能轻点吗？我自己会走的。王伯洛怎么样了？前队，患者疑似中毒，引起心力衰竭，仍在昏迷中，但需要明确毒物才能确定对应治疗方案。前队，这是王伯洛喝的那杯奶茶的化验结果。磷酸钙和少量重金属元素，这是什么意思？是骨灰。什么？意思是奶茶里有骨灰。哼，有点意思。磷酸钙和极微量的重金属盐，正是骨灰的主要成分。骨灰有毒吗？不，虽然奶茶里有骨灰很诡异，但骨灰本身却是无毒的。苗小姐说的对，骨灰奶茶无毒，毒物应该另有其他。如果想救人，必须在12小时内明确中毒物。既然奶茶无毒，那骨灰的事回头再说。当务之急是救人，必须先找到毒物。要知道中毒方式才能查出毒物。那王波罗到底是怎么中毒的呢？关于这个，其实还有一种可能，在患者的口腔内发现有奇怪的环形伤口。这是什么？开放性伤口，也就是说，是血液毒素。也就是说，王伯洛有可能不是因为喝了奶茶，而是通过这伤口的血液接触中毒的。没错，但是这样的话，毒素的范围就更大了。所以，就算找到伤口，还是没法知道毒物到底是什么吗？是，抱歉。你干什么？虽然下毒的手段还不清楚，但如果我没猜错的话，Combo 疗法，听说过吗？那是什么？说人话。手铐解开。好痛！说吧。Combo 疗法是流行于美洲的一种灵修仪式。亚马逊的萨满相信 ，Combo 疗法可以净化身体，甚至通灵。通灵？哼，又开始了。这跟王伯洛中的毒到底有什么关系？王伯洛身上这种形状特殊的伤口，叫做轮，象征着生命的循环，就是Combo疗法中常用的。先用点燃的焚香烫伤皮肤，再涂上树蛙毒，这样能使毒液直接接触血液，加强致幻的效果。没错，Combo疗法通灵的真相就是箭毒树蛙碱。啊，确实有可能，症状也符合。由于这种蛙在国内很少见，所以初期筛查也很难检测出来。我这边马上联系相关专家确认治疗方案。那就辛苦陈医生了。哪里，我们愿一直多受苗家照顾，这是应该的。没想到你还懂这些。五赌同源，药毒一家，怎么啦？意外吗？那我这个神棍应该跳个大神，烧个符给他喝吗？可是从没听说王波罗有灵修的习惯，怎么会有这种伤口呢？这我就不知道了，这是你们调查组该调查的事。不过，我建议你们去查查那个王波罗的妹妹，她也是滨江中学的，对吧？困了，你们聊，我回去睡觉了。我办公室有床，跟我回办公室睡吧。小张，回局里。去办公室睡。1个月内3名被害者，蔡小芝、董思佳、陈玲，都来自滨江中学。3名被害人眼睛和嘴
都被棉线缝住，耳鼻被灌了风了。尸体腹中有写着奇怪符号的字条。都说了，那是世数，不是什么奇怪的符号。困死了！我到底什么时候能去睡觉啊？那个，这位是？这位是李局请来协助办案的专家，滕科长。小张，案发路边的监控调查如何？是，跟之前2起一样，案发当日的录像莫名其妙的被删去了。前队，刚才医院来消息，王伯洛已经脱离危险了。那就好。王伯洛中毒一事，跟案件似乎有着隐约的联系。于情于理，目前只有从这儿下手了。前队，王伯洛的妹妹王冉冉带到了。好的，我这就过去。滕瑞宇，你跟我一起过去。啊？为什么？关于符号的事，等会儿还有话要问你。我哥他怎么样了？王伯洛已经脱离危险。幸好。冉冉，你不要害怕，我们有几个问题要问你。只是了解一些情况。好的。王伯洛今早错拿了你的书包，里面有一杯奶茶，那杯奶茶里却检查出骨灰的成分。什么？骨灰？冉冉，那杯奶茶是哪儿来的？据刚才王冉冉所说，奶茶本来是他买给自己的，只是恰巧被王伯洛拿去。如果他说的是真的，那么凶手真正想害的人，其实是王冉冉。另外，奶茶店也调查过了，老板确实对奶茶里的骨灰毫不知情。现在，这件事还有3个疑点。第一，王伯洛舌头上的伤口到底是怎么造成的？据刚才王冉冉所说，将海娜点在舌头上就能得到祝福，是最近学校里女生间流行的游戏。王冉冉与王伯洛兄妹关系很好，于是开玩笑的给王伯洛也点了。都怪我哥才。可是海娜本身无毒，学校里很多人都点了，也没什么事，为何只有王伯洛会出现伤口？的确，海娜是一种传统印度染料，常用来做新娘的临时纹身，本身是无毒的。只是王冉冉不知道，她所用的海娜是黑色海娜。黑色海娜，红棕色的海娜常用来做新娘的临时纹身，有祈福之意，而黑色海娜却与天然海娜不同，为着色添加了对苯2胺，可以对皮肤造成轻度的化学烧伤。不过效果因人而异，王伯洛可能过敏更严重，而伤口在直接接触树蛙毒液，才造成了王伯洛中毒事件。这人脑子里到底是怎么装进这么多有的没的知识？不过还剩下2个疑点：凶手的动机和作案手法，以及最重要的，凶手的身份还是不清楚。王冉冉与前3位死者互不相识，但都是滨江中学的学生。看来，只有从学校入手了。现在已经3点多了，你先在我办公室睡3个小时，天一亮我们就去滨江中学。我们？我什么时候答应你，要继续跟这案子了？我这个神棍救了你的下属，已经仁至义尽了，还想怎样？谢谢你救了王伯洛，之前武断地说你是神棍，是我的错，我向你道歉。但此案事关几条人命，希望能得到你的帮助。好，说到底，破案是你自己的事，与我无关。我为什么要帮你啊3名未成年的少女被杀害，难道你无动于衷吗？
这世上每天都有人死于非命，人类社会的自然规律而已。我没义务个个都操心。你觉得有人死于非命是自然规律？当然，不仅凶杀，就连死亡更多的战争，都是人类社会的正常且必要的自控现象。如果没有这些，社会也无从存在了。虽然政治不正确，但这是事实。如果你觉得没法接受，那你只是无法理智地面对社会规律，而导致……喂，如果没有人去出生入死，你根本没有命站在这里跟我谈什么规律。你说的没错，我只是说规律的必然，并没有说死亡没有价值。只是抱歉，我这个人很麻木，确实没有那么丰富的感情。至于破案，那毕竟是你们调查组的事，我只是个弱小的平民而已，恕我无能为力。再见。哼，弱小的平民，你的档案上可不是这么说的。滕瑞宇，前2级调查员，出身侦探世家，表面上假托因洁癖病休在家，实际上是因被诊断重度焦虑、抑郁，有精神分裂倾向，沉迷方术并出现幻觉，被地方勒令停职。滕瑞宇，你并不是对人命冷漠的人，你是在害怕什么？如果你真的像你自己说的那么冷漠，对案件完全不在乎的话，那一开始又何必要在名片里放窃听器？哦，钱队查案不怎么样，查我病历倒是上心啊。原来钱队长擅长探人底细。你想什么？我走。果然。什么？这是可乐？没错，可乐和曼妥思。哇，怎么样？听起来很像枪声吧？为什么要做这种无聊的把戏？很好玩吗？我只是想验证一个猜想而已。PTSD， 创伤后应激障碍。如果没猜错的话，你上过战场吧？哦，你怎么看出来的？普通人在说地方这个词时，方字通常都是轻声，而刚刚你却是重声。一般只有上过战场的人，才会有把军队以外的地方通称为地方的特有习惯。还有你戴的那块表，是军用表，叫战神军表，上面的标志是海豹部队的标志。这种机械军表虽然价格只有几百块，在军队里却常作为战友之间互赠的礼物。了解的还挺多，我是当过兵没错，那又怎样？你究竟想说什么？你刚才抬手，露出了表链接口处刻着的字 ，RIP， Rest in Peace， 说明送你这块表的人已经死了，而字迹又非常粗糙，大概是你为了纪念送表的人，自己手刻上去的。之前我就奇怪，作为一线队长来说，你只有不到30岁，按资历实在过于年轻。但如果是连军龄也算上，退伍后因重大军功被分配到地方单位的话，这样一切就都讲得通了。你到底想说什么？哼，战友牺牲了，自己却因军功受到表彰，那种感觉不好受吧？秦策，谁都有不愿意提的过去，不是只有你会调查别人。如果你想拿我的过去来绑架我，那我也不会客气。没人能逼我做不想做的事。不，你错了。我不是不愿意提起过去，相反，我必须一直记得。我必须一直记着，记着枪的声音，血的颜色。接着早上还为了偷藏2块5一包的劣质葡萄烟，跟你嬉皮笑脸耍赖的小屁孩。你背后藏的是什么？拿出来！班长，您就放我一马吧。要不，班长你也来一根？熟悉的人突然就不会再说话，也不会动了。
小刘，醒醒！我回去给你买黄鹤楼，买它一箱。小刘，居着一口气做300个俯卧撑，远都不差的全联体能冠军。转眼间被炸的只剩半个身子，哭着跟我喊：“班长，我走。”而我什么都做不了。我已经不想再看见活生生的人变成尸体。那何必来当天天看死人的调查员呢？有的是安逸的机关单位可去。难道就因为你努力查案，世界上就没有凶杀，不会再死人了吗？人要承认自己的局限性，世界是不会改变的。明明有 PTSD， 何必要折磨自己？还不如放过自己。我16岁就当大头兵，没念过几天书，不明白你说的什么局限性那些道理。我只知道，既然不愿看到死亡，就要亲手抗争。那你呢，滕瑞宇？如果不是3年前你弟弟玩见鬼游戏出事，你也不会沉迷研究方术，变成现在这样的。李局长与你家世世交，他都告诉我了。同父异母而已，也没有多亲近。怎么，这又是你调查的？算是吧。你刚才说的对，谁都有过去，只不过我选择面对，而你选择逃避。我不逼。走吧，我送你回家。知其不可为而为之。喂，李叔，你上回说的那件事，我答应。哎，钱队，滕科长呢？怎么没一起来啊？送回去了。既然他不愿意，我前错也不勉强。哎，你们快看，那辆车是谁的呀？怎么这么豪华？哎，怎么回事啊？哇，好厉害啊！车呀！哇塞，这啥车啊？哎呦，我在游戏里见过。是，又是跑车，你懂什么？这可比跑车贵多了。老板，到了。哦，是滕科长。这是谁啊？在哪里来的大帅哥？好美啊！是好美啊！好帅呀！怎么了？这么帅的人啊！你怎么来了？哦，你还不知道吗？调例21号，可是今天才20号啊！李局那个老糊涂。哇，这什么黑科技啊？进击的老人机？总之以后就是同事了。不过我有条件，虽然你是专案组长，但我与你并不是从属关系。第一，不准质疑我的办案方式；第二，不准调查我的私事；第三，你说话总带着烟味儿啊！不要再让我闻到烟味儿。好吧，只要能破案，这些我都答应你。不过我也有一个问题要问你，你为什么又决定回来？愚公移山，夸父追日，知其不可为而为之，人之所以为人也。你最好不要让我失望，千错。是刚才的调查组又出什么事了吗？他们很大哎！关于海娜的传说，从来没听说过点在舌头上的用法，形状又与康宝疗法雷同，而且特意要求用容易引发皮损的黑色海娜，散布者实在可疑。
小张，你去向学生调查一下海纳传说的来源和死者关系。明白，前队。关于奶茶里的骨灰，虽然老板排除了嫌疑，也没有作案动机，但不排除中间的环节有问题。我们还是应该亲自再去一趟奶茶店。苗小姐，多谢令尊对我校建脑计划的捐赠，让学生们免费每日吃上进口营养品，还请苗小姐转达毕校的谢意。哪里，何校长您客气了。苗秀思，你怎么在这儿？哟，前队，滕科长，法医那边暂时没事儿，毕竟王波罗出事儿跟这案子有关，我就过来看看能帮上什么忙，顺便跟熟人打个招呼。啊，这位是何校长，这位是我们队长钱错。你好，钱队长你好，我们已经把相关的学生都叫到教务处了，有什么事尽管问，希望能尽快破案，还校园安宁，辛苦了。我这边还有校务在身，先告辞了。麻烦何校长。哟，棒棒糖好吃吗？你要是想帮忙，就跟小张找女生们问话去吧。你也是女性，毕竟好说话些。我和滕科长去一趟门口的奶茶店。等等。等会儿问话的时候，能不能……啊？哦，没想到你还有这种癖好啊，小老弟。不过你救了王波罗，我就帮你一回。拜托了。你们说什么呢？等会儿就知道了。走吧。方晴，王然然说黑色海纳是从你这拿的，你又是从哪儿得到的？网上买的啊，某宝上就有卖的，大家都买了，我自己也涂了。你看，那么，你是从哪儿听到海纳纹是能获得幸福的传言？是薛文告诉我的，不过薛文也是从别处听来的。而且传说不是获得幸福，而是能得到喜欢的人注意哦，很灵验的。姐姐，看你样子还没有男朋友吧？要不要也试试？苗姐冷静啊，前队特意嘱咐过，一切细节和人际关系都不要遗漏，说不定和案件有关呢。说重点，那薛文又是怎么知道的？哦，是这样的。小文当时喜欢隔壁班的体育委员明翰，但是明翰喜欢的是他们班的班长何诗雨，还天天给诗雨买奶茶。可是诗雨根本就不喜欢明翰。明翰又帅，成绩好，家庭条件也不错。诗雨到底为什么不喜欢明翰呢？其实我有一个不成熟的观点，你们可别跟别人说是我说的。诗雨喜欢的其实是女孩子。啊，好想念死人啊！不过去店里吗？王然然那天晚上放学，买完奶茶直接回家，直到第二天早上奶茶被王伯洛拿走，中间没有经过任何其他人的手。所以问题一定出在奶茶店，只是现在还不知道哪里被人做了手脚，所以要观察奶茶店营业和顾客们。没想到你居然比我想象中的聪明那么一点，还不算太草包。趁这会儿你心情好，上回你说的世数问题，你到底是怎么知道第三个死者腹中字条是5的？现在该告诉我了吧？你之前说过，有人按照特定的占卜结果在杀人，是怎么回事？不，恰恰相反，凶手在按照特定的占卜结果杀人。没错，前面3个死者腹中已经出现的世数分别是6、9、5，而6、9、5、7、11是一组著名的卦象。这组卦象怎么解？什么意思？可惜，这个我也不知道。哦，李局说你精通周易6爻，还有连你也不知道的事吗？我说过，伤势和6爻根本是两码事，以后再给你科普吧。总之，自从始皇焚书，
使连山和归藏失传后，没人知道商代世术的真正解法。虽然学界和民间有种种猜测和伪作，但都不足为信。不过，这组特殊卦象本来就不是用来占卜的，而是用来布阵的。布阵？这组卦象最早记载于商代，出现在1973年河南安阳小屯南地出土的卜骨上。此卦象出世后不久，壬寅正月又值，意思是发生了月食。野史相传为商王无以续命，指天象大义。至于把死者七窍缝住，是为了封魂。一直以来，有邪术家相信，若能效仿商王此阵，以人为祭，即可断魂续命。因此，按照这组特定世术布下的阵法，叫七尸还阳阵。啊，我明白了，就像七龙珠那样，集齐7颗人头可以召唤复活术。钱队长，你这手下的思想很危险啊！小张，你怎么过来了？不是叫你跟学生问话去吗？啊，那个跟学生谈话用了点小手段，提前完事了。磨磨唧唧的，烦死了！给我用 rap 10倍速，3分钟以内说清楚。1、2、3，开始。是，长官。海娜的传说我也不知道从哪里开始，但是跟何诗雨出车祸时间差不多的样子。对了，明翰追诗雨的这件事，该不会因为诗雨是何校长的女儿吧？这可是个大八卦，千万不能对别人说哦。哇，苗秀斯人呢？苗姐去办刚才滕科长交代的那件事了，等会儿就过来。不过，这种阵法真的有用吗？难道世界上真的有鬼啊？鬼神阵法我不信，我只信杀人偿命。不管你信不信方术，反正凶手信。至少杀人的动机，应该是幻想通过杀人来复活某人。哎，那不是王然然吗？哟，明翰，来给诗雨买奶茶呀。他自己不方便走动，把药包放奶茶里，能好喝一点。可是，怎么了？不，没什么。哇，居然还有人敢来买奶茶！骨灰奶茶的事还没有外传，学生们并不知道。刚才王然然欲言又止，大概是想提醒对方吧。说起来，这个挂件还是诗雨送我的呢。可惜诗雨出车祸骨折之后，就不怎么理我。嗨，他就是那种瞎要强的脾气，你别放在心上。帮我转告诗雨，等他腿好了再一起去逛街。明翰，你忘拿吸管了。诗雨一向不爱用吸管的，他还在等我，我先走了啊。明翰，怎么这么慢？诗雨，王冉冉在那边，不打个招呼吗？用不着他们可怜，走。原来是这样。怎么了？你又想到什么了吗？喂，苗秀斯，你人呢？什么？又出事了？挺住，吸入剂马上拿来了。对不起，我不知道方琴有哮喘。就算是询问，也不该把我的学生逼成这样吧？何校长，这是怎么回事？我刚才进来发现，方琴居然被你们逼问到哮喘发作，你们调查组实在是太过分了。对不起，我刚才离开时他还好好的。我去，方琴的吸入剂拿来了。等等，这个吸入剂如果给他用了，才是真的没命。什么意思？你是说吸入剂有问题吗？不光吸入剂有问题，就连突然发病本身也有问题。别自责了，方晴的哮喘和你根本就没有关系。啊！我刚才已经叫了救护车，
要想救人的话，所有人都给我从屋里出来，立刻，马上！方晴已经送到医院了，暂无大碍。吸入剂也已经送去检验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还有，为什么突然要我们开会？那个，我奶茶店门还没锁呢。请问为啥我也在这儿啊？滕瑞宇，我已经照你说的，把所有相关人员都集合在这儿了。你到底是卖的什么关子？现在可以解释了吗？把手铐准备好吧，前队。什么意思？你知道凶手是谁了吗？是指哮喘这次吗？还是全部事件？当然，目前所有的信息都齐了。不过，为了让你们跟上思路，还是从头一样一样解释吧。整个骨灰奶茶的作案手法有以下3个疑点：第一，王伯洛是怎么中毒的；第二，尸体腹中的字条；第三，奶茶里的骨灰是怎么来的？磷酸钙和极微量的重金属盐，正是骨灰的主要成分。首先，最简单的一个问题，毒是怎么下的？信息呼之欲出，想必各位心里已经有数，应该不必细说了。不，我没数。那个我也没数，还是解释一下吧。3名被害者互不相识，我们一直在思考凶手是如何选定这3名被害者的。然而答案其实不是选定，而是随机。这是一个有限随机杀人机关，由海纳传说和有毒吸管2个部分组成。吸管？有机啥？一般吸管上有2头，尖头朝下，用来刺破包装；圆口朝上，接触口腔。凶手只要先在吸管的圆头外圈沾上毒液，用烫发夹板加热，粘好包装，再把有毒的吸管混入奶茶店柜台的吸管盒中，就能造成随机投毒。这样，奶茶不会被毒物污染，就算送去检测，也很少会检测吸管口这么微妙的位置，难以查出毒物来源。当时情况紧急，确实没有检查过吸管。可是，为什么要做这么曲折呢？只是下毒的话，明明有更简单的方法吧？哼，所以说，像你这种榆木脑袋，如果去犯罪的话，大概第1天就去监狱报到了。凶手这么做，可以做到不在场，与被害人无任何接触，被害人随机，凶手身份也就更难锁定。等等，你这个说法有一个关键的矛盾之处。有什么矛盾呢？说来听听。字条，被害人腹内都有写了符号的字条，这可是你刚才自己说的。没错，字条和随机投毒有什么矛盾吗？当然有。如果真像你说的随机投毒，也就是说连凶手自己事先都不知道中毒的人会是谁。如果凶手都不知道谁会被害，那凶手又如何提前让特定的受害人吃下字条呢？确实，字条在胃部深处，只有活着时才能吞下，应该是在中毒之前就吃下去的。苗姐，你咋帮着外人说话呀？话说回来，我们跟案子又没关系，为什么要在这陪你们过家家？浪费时间。诗雨，不许这么说话。请配合调查。滕科长是优秀的侦探，既然提出，就一定会给出解释。我相信滕科长。字条吗？我就知道你会问这个问题。何诗雨，你刚才问如何才能事先让特定的受害者吃下字条，这当然做不到了。但是要想让特定的被害人吃下字条，必须要事先知道死者，这根本就是思维陷阱。因为不需要特定，只要让所有人都吃下一模一样的字条就好了。什么？死者腹中有字条，不等于只有死者的腹中有字条。只要让所有人吃下一样的字条，则特定受害人腹中一定会有字条。然而根本没有人会去解剖活人的肚子，所以自然会认为只有死者事先吃过字条。
可是，光是让受害者吃下字条就已经很离谱了，让所有人吃下同样的字条，这要怎么做到？答案很简单，还记不记得我刚才说过，这是一个有限随机杀人机关。明明买奶茶的校外人也不少，可为什么死者却全是滨江中学的学生呢？换句话说，要用什么办法能让所有滨江中学的学生毫无防备地完整吞下一张纸呢？哦，你想说的该不会是那个？等会儿问话的时候，能不能……啊？嘿嘿，没想到你还有这种癖好啊，小老弟。不过你救了王菠萝，我就帮你一回。拜托了。苗秀斯，我当时拜托你找的那样东西，找到了吗？哦，找到了。我当时还以为你想偷药吃来着。那，在这呢。这不是电脑计划发的保健品吗？没错，这是9月18号发放给学生之后剩下的药品，也就是第3个死者案发前一天。证据就在这里。还记得这个吗？这个符号。我刚才说过，这个有限随机杀人机关是由有毒吸管和海纳传说这2个部分构成，而海纳传说其实是一个筛选机制，而筛选的目的就是这个。箭毒舒阿碱是血液毒素，只有口腔内有伤口才会致命。之前3个死者的尸体死后被有意破坏了七窍口腔，表面是为了封魂，实际上是为了掩饰口腔中海纳造成的伤口痕迹。凶手故意在校内散布海纳传说，就是为了将受害者的范围锁定在听说过传说的学生中，而所有学生都吃过健脑计划的胶囊，这样不管是谁被害，腹内都会有一样的字条。怎么样？这个逻辑还有什么矛盾吗？哼！可是，凶手到底为什么不惜费这么多事，非要执着于字条呢？当然是为了七尸还阳阵的仪式。这个仪式分为3部分，包括被献祭的祭品、封在祭品体内的世数字条，以及一项最重要的东西。是骨灰吗？没错，这也就是案件的最后一个疑点。奶茶里的骨灰是怎么来的？或者说，骨灰是谁的？奶茶店大叔明翰。是，在。接下来问你们几个问题，只需要回答是或者不是。哦，好。好的。明翰，你每次来帮何诗雨买奶茶，是不是自带茶包？是，茶包里是治腿伤的中药，诗雨怕苦，放奶茶里会好喝一点。幸亏我们一直是自带茶包，不然诗雨说不定也中骨灰奶茶的招了，太吓人了。老板，王然然来买奶茶那天，明翰也来了吗？啊，是，他每天都来，那天是在王然然之前几分钟来的。不过我以为跟案件没什么关系，就没特意提。那么最后一个问题，那个茶包，你有没有可能拿串？这什么意思啊？你该不会想说茶包里有……不可能！那个茶包是诗雨给自己喝的，怎么会自己害自己呢？这位调查官，你怎么能乱怀疑人呢？李明翰，请你冷静。可是，抱歉，是我太激动了。可是我们只是普通学生，家里又没有什么人去世，上哪儿去搞什么骨灰啊？确实，根据调查，除了3名被害人，并没有相关人员去世，而3名被害人的尸体都未火化。如果我们怀疑人家，不光要有推理，还需要动机和证据。动机和证据吗？骨灰是谁的？这件事就关系到凶手的真正动机。你的意思是？谁说骨灰一定是死人的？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何诗雨，你腿上的石膏
里面是空的吧？你说石膏里是空的，意思难道是自己吃自己的骨灰？这种事情已经超越人类的范围了。如果我说错了，大可现场验证一下，只要拆下石膏便知。不必了。诗雨，你说的没错，够了，我已经装得够久了。石膏里是空的，我左腿不是骨折，而是截肢。什么？诗雨，为什么要这样做？可是何诗雨行动不便，要如何实施这些复杂的作案手段呢？不，你误会了，凶手并不是何诗雨，他刚才只是想保护某人，真凶另有其人。吃什么补什么，原汤化原食，不是吗？何校长，能在剑脑计划的胶囊上做手脚的人，屈指可数。然而最大的破绽是因为你想杀方晴灭口。实验室来消息，方晴的吸入剂上发现箭毒树蛙碱。果然，可这次手段明显与之前不同，不是随机，而是特意要害方晴。动机到底是什么？刚才小张询问方晴的笔录，里面提到这样一句话：海娜的传说我也不知道从哪里开始，但是跟何诗雨出车祸时间差不多的样子。对了，明翰追诗雨的这件事，该不会因为诗雨是何校长的女儿吧？这可是个大八卦，千万不能对别人说哦。方晴的笔录上说，何诗雨是何校长的女儿。什么？诗雨是何校长的女儿？哎，你们都不知道吗？看，问题就出在这里。确实，一直以来，何校长从未对我们提及与何诗雨的关系，为什么？你们也没问过，不是吗？可是连跟诗雨最亲近的明翰都不知道，因为某种原因，两人的母女关系在校内是被刻意隐瞒的。那么，与何诗雨毫无交情的方晴，又是从谁的口中得知的？另外，关于海娜，方晴说自己是从别人处听说的，然而根据笔录中的描述，方晴口中的纹身却比其他人的都要陈旧，已经接近愈合了。方晴明明比别人更早知道海娜传说。关于海娜传说的起源，方晴为什么要撒谎？她与何校长又有什么关系？这两件事联系起来，答案只有一个：海娜的传说就是何校长亲自授意方晴散布的，所以才要灭口。年轻人，想象力真丰富。刚才这位前队长也说了，破案要讲证据。你们有什么确凿证据，证明是我做的吗？哼，当然有。方晴患有哮喘，哮喘的过敏源通常有花粉、灰尘，还有香水。只要事先在吸入剂上下毒，再喷上香水去接近方晴，就能造成方晴因为哮喘并发而死的假象，还能把这件事嫁祸在调查组头上，一举两得。确实，刚才屋子里的确有一丝香水味儿，看你打喷嚏才注意到。哈切！苗秀斯是法医，职业习惯不用香水，香水只可能来自何校长的身上。哎，没错，是哎。哼，我还以为是什么铁证。没错，我是喷了香水。那又怎么样？喷香水犯法吗？我只是不知道方晴有哮喘，有什么问题吗？哦，不知道方晴有哮喘。那这份报告中，吸入剂上为什么会有你的指纹？指纹？一定是刚才在教务处就方晴时留下的。你们不是也看见了吗？方晴的吸入剂拿来了。当然，如果按照何校长原本的计划，吸入剂会由何校长递到方晴手上，那留下指纹也就说得通了。不过可惜的是，吸入剂刚到门口就被打断了。在教务处内，何校长根本没有碰过吸入剂，所以吸入剂上的指纹只有可能是案发之前留下的。不对，我刚才记错了，
我刚才去教室找过诗雨，看见吸入剂掉在地上，就随手捡起来了，一定是那时候留下的。诗雨，快说，你当时也看见了，对不对？还愣着干什么？快说句话！够了！我原本以为你只是没法接受我变成残废的事实，才顺着你装骨折，喝你给的汤药，没想到居然喝了1个月自己的骨灰，还害死了其他人。知道我不用吸管的只有妈妈和明翰，明知道这样我还是不想相信。妈，面对现实吧。你，诗雨，何校长，请冷静。诗雨，你没事吧？住手！小张，拉开他！我做这些都是为了谁？还不都是为了你？你的腿这样一辈子全完了！我从没觉得变成残疾人生就完了，是你觉得。我也从没让你去杀人。大师说的对，我这辈子嫁一命，遇人不淑，生了私生子，到头连自己的孩子都是白眼狼。何校长，到此为止吧。吸入剂是方晴的随身物品，要想下毒，只有在校内，也就是说，毒物应该还在校内。立刻搜查校长办公室。是。毒物找到了吗？找到了。这是怎么回事？吸入剂上根本没有留下清晰指纹，没有确凿证据时，像刚才那样诈嫌疑人是有风险的。这次只是侥幸，这不叫侥幸，这叫合理推断。兵不厌诈，如果做这等毫无疑问的证据，那这世上的罪犯10个里有8个要逍遥法外。可是我说过吧，不能干涉我的办案手段。我们的目的是制止犯罪，现在毒物搜出来了，犯人认罪了，死者也得到了公道，目的已经达到了，你还有什么好担心的？什么叫有什么好担心？你这样是不符合规定的。这种灰色手段一旦出了差错，你会是什么下场？你知道吗？前队，这是何校长的平板，上面有些奇怪的邮件，你们瞅瞅。这是什么？密码吗？有新邮件？不是。密码研究的怎么样了？密码个数是3的倍数，很可能是3个一组 ABC 的模式 ，B 位和 C 位都是30以下的数字。何校长是历史系出身，解密方法应该不会太复杂。首先考虑密码本加密。密码本加密，那是什么？就是每组密码对应一本书的页数、行数和第几个字。比如249203，就代表某本书的第249页第20行第3个字。哦，怪不得你让人把何校长办公室和家里所有书都搬过来。不过，不至于吧？5年高考3年模拟，这叫暴力穷举法，一本也不能放过。你那边呢？调查怎么样？观花派的事，何校长还是一个字都不说。建脑计划的送货员也查过了，临时工，身份信息都是假的，人早就不知去向。至于那封邮件，跳转过多个海外服务器，信息部门也没法追踪 IP。对方有能黑入市政系统、删除监控录像的手段，邮件当然不会那么好查。删掉路边的监控，毒物的来源，尸体死后的处理，还有那封挑衅的邮件，这些明显不是何校长一个人能做到的。我们面对的很可能是一个组织。哟，
哟，都下班半天了，你俩怎么还在这儿研究啊？说好的王菠萝今天出院请客，就等你们啦。啊，我给忘了。我就不去了，我对人多的场合不感兴趣。啊，那可不行，滕科长是王菠萝救命恩人呀，你不去，他欠谁去？必须去。吃饭不积极，思想有问题。劳逸结合，快走快走。等等。走吧。神探，神棍还差不多。好像，前队本队。被前队看见了，咱们都得玩。怎么突然不说话了？掉线了吗？叫你神棍的事，对不起。没关系，把玻璃钱赔了就行。多少？你还真是实在啊！不用了。这次如果不是靠你，王伯洛可能就直接躺进太平间了。我不是什么聪明人，也没文化，只能使点蛮力，有点算点。一天没吃饭，还真有点饿了。吃完还得加班呢。走吧，快进去吧。啊，好香！你刚出院能吃这个？吃是不能吃，但清汤寡水1周多，闻味儿它也解馋啊！前队，这你就不懂了。苗姐最爱吃火锅，王菠萝特意问过我。哎，不过这家的南瓜粥和豆奶真是没得说，美滋滋。哦，味道怎么样？像不像奶茶？总之，庆祝王伯洛出院，案件大破。多谢滕科长和前队救我狗命。你吃这4、5种药，不能喝酒。那就以茶代。我替他喝了。你倒是实在，酒量差成这样还非要挡酒，是没长心啊，还是没长脑？老板，现在去哪儿？先把这个老实人送回家。啊，忘了问他家在哪儿了。对不起，您所拨打的用户已关机。一个个都关机。商量好的吗？老板，那现在去哪儿？回家吧。是楼上的动静。出什么事了？没事，手抖。吓我一跳，还以为出什么事了。年纪轻轻的抖什么抖？你又没喝多。是副作用吗？一定要吃药才睡得着吗？是又怎么样？这是我的私事，你管得着吗？既然醒了，
就赶紧回家吧，别打扰我休息。好吧，明天单位见。喂，又怎么了？又闹起来了，打伤了好几个护士，还偷走了护士站的剪刀。哎，他吵着要见你，快过来看一眼吧。好，知道了。得过去看看。大夫，复查结果怎么样？根据 CT 和核磁，患者的大脑没有任何器质性的病变，但患者还是对外界刺激没有反应。已经2年了，我看你们尝试过的方法也不少了，还是不考虑电休克疗法？不，可是，绝对不，绝对不。可是对于木僵症，目前没有特别有效的治疗手段，科学对大脑了解还是太有限了。那患者的家属呢？家属是什么意见？我是他的监护人。哦，这样啊。大夫，还有别的办法吗？任何办法。这个，您放心说，即便不是常规疗法也行。就算不成，我也绝对不会给陈医生添麻烦。有一个建议，不是诊断啊，只是建议，不能保证一定有效。您说。根据患者大脑的核磁影像来看，脑活动的模式很像是清醒梦。有一种可能，患者其实一直处在梦境中。清醒梦？对，有意识，但是醒不过来，就是老百姓俗称的鬼压床。既然是梦境，就有可能被唤醒。患者有对什么东西表现出特别的反应吗？比如眼神转动一类。只有上周去单位收拾旧卷宗时，他眼神好像动了一下。也可能是我看错了。以前有过这种现象吗？没有，以前怕刺激到他，所以我从没跟他提起过去的案子。既然这样，我建议不如多刺激试试。比如带患者去以前去过的地方，就地重游，说不定能唤醒患者的反应呢。还记得这里吗？哎呀，火锅吃的好撑啊！去看个电影再回家。世界上幸福的人到处有，为何不能算我一个？对不起，对不起，刚才没看路。啊，没事没事，怪我躲在门口发呆。您这衣服都弄脏了，要不要紧啊？哦，实在不好意思，要不你加我微信，回头赔给你。加微信。真爱上了阿强，在一个有星星的夜晚。副局啊，听说你把老滕家那小子弄回来了。哈哈哈！马局，你看你真不见外，不用叫副局，叫局长就行。哼，副局啊，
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算盘。那孩子是有点本事，但本事跟偏执就一念之差。别忘了藤月书是怎么废的。这次德茂的事，虽然跟你们滨江就隔一条街，但毕竟是我们江南区的案子。你想要的话，可以给你。你看这是哪儿的话？这么邪性难搞的案子，我们滨江区不寻思帮帮忙吗？但我有个条件。马叔。小钱、小雨，进来。哟，你俩这又是怎么回事啊？别别扭扭的。没事，昨晚没睡好。李叔叫我们有什么事吗？得，你们年轻人的事儿我管不了，看看新案子吧。德茂商场的老板吴东吉，昨晚被人脑壳灌油，点了天灯。阿珍爱上了阿强，在一个有星星的夜晚。虽然说啊，并没有什么意义，但是爱情却让生活更加美丽。那个小张前辈啊，咱能不能换首歌呀？都循环一早上了。是吗？德茂商场不是在江南区吗？李局从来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人，怎么会特意把案子要过来？前队，那你刚才为啥不直接问李局啊？问了，他说，保卫人民安全是调查组的本分，为民除害不拘偏曲。这话要是换个人说，我说不定真信了。头顶覆灯火，脚坠见风金，这手法不觉得奇怪吗？确实是，有什么门道吗？早就想问了是吧？非绷着劲等我说。这位吴老板1965年5月18日生人，乙巳逢壬申，命格灯花福建，本是贵格，应主容貌清秀，身形风流。清秀，这怎么看都是五花三层嘛。确实，凡命格评判讲究入刑入格。这位吴老板虽得了格，可惜却坏了神形，不堪大贵。啊，滕科长还会看这个？能帮我看看吗？我94年属狗的。王伯洛，滕科长分析这些，是为了研究凶手布局的动机，不是让你算命的。是前队，我知错了。其实凡命理之说，不信自然就没有，终究事在人为。对，滕科长说的对。只是凶杀案虽多，但会按照方术来杀人的，可没那么常见吧？你的意思是，这件事也和那个光花派有联系吗？只是可能。小张，开导航了吗？还有多久到？快了，马上到。我昨晚刚好来这边看电影来着，知道条近路。您就是钱队长吧？我是江南区的刘思，我们马局长交代过了，这案子就辛苦你们了。你好，麻烦你了。啊，这位是被害人的秘书周明深，周小姐会配合你们了解情况，有什么问题随时联系我们。你好，调查官，我是吴总的秘书。啊，周小姐不用这么客气。哎，怎么是你啊？好巧啊！哦，是你啊。哇，这电梯可真不大。因为是直通8层吴总办公室的私人电梯，不是商用，所以设计的小了点儿。而且只有7层到8层，出入电梯都要刷虹膜才行。哎，这按键的位置好低啊！
因为老板他近2年行动不便，平时都是坐轮椅的。行动不便？死者的腿脚有什么问题吗？那倒不是，老板他只是身材比较富态，所以走路有些吃力。管这个叫富态？语言的艺术真是博大精深。这电梯是办公室的唯一出口吗？算是吧。而且有红魔权限的，除了老板，只有我和另外2名同事。这么说是不是显得我很可疑？哎，周小姐，别担心，有钱队和滕科长在，一定会调查清楚的。我们不会随便抓人的。既然这里就是案发现场，那另外2个有进门权限的人是谁？是老板的助理肖安迪和司机老傅。对了，老傅好像是昨晚第一个发现尸体的，这会儿他们都在下面7楼会客厅等着问话呢。小张，你先去调一下监控和电梯记录，顺便问一下苗秀斯收到尸体没？是。下楼也需要刷虹膜的，我来帮你。谢谢。特意支开张铁柱让他避嫌，你是在怀疑周秘书吗？事情没清楚前，每个相关人都是有嫌疑的。小张还年轻，避一避嫌也好。哇，这照片上的小鲜肉是谁啊？是死者的儿子吗？那个啊，老板没结过婚，这是老板本人，大概20多年前吧。跟这差距也太大了吧！应该放大这张挂墙上才对吧？其实老板本人倒是更喜欢自己现在的样子，桌上年轻那张是肖助理坚持要放的。为啥？这我也不太清楚，等会儿你们问肖助理本人好了。刚才问到电梯是不是唯一入口，你说算是吧？意思是其实还有别的入口，对吗？这个嘛，您是说这道门吗？确实是有一条消防通道来着，不过这条路已经2年多不能走人了。那个椅子，现实中还是第一次见到。怎么说呢？老板是有些特殊癖好。不过老板那体型坐不进去吧？是谁在用？别问我，我真的不知道。椅子？这是有什么特殊用途的椅子吗？别问了。这么多氧气瓶，死者有吸氧的习惯吗？那个，老板每天晚上休息前都会做1小时氧疗，空瓶还没来得及回收。哇，还真是氧气！滕科长刚才没看商标，怎么知道里面装的是氧气？常识。根据工业行规，为了便于识别，不同的气体必须喷涂特定的颜色，只有氧气的气瓶是蓝色。没错，我也是伺候老板做氧疗之后才知道这件事的。当秘书还要伺候这种事吗？说是秘书，其实更像是保姆加护工加清洁工，老板的饮食起居都要照顾。一个员工掰成3瓣用，这老板是猪扒皮吧？王伯洛，不要对被害人不敬。我这还不算什么，老傅更惨。老傅？那个司机吗？差不多是该去询问一下相关人员了。现场这边还有什么问题吗？还有一个不确定的猜想。周小姐，有商场的建筑平面图吗？麻烦帮我找一份。好的。资料上写你的名字叫魏国伟，不是姓傅？
老板他不太记人名字，上一任司机叫老傅就叫习惯了。我倒无所谓，有钱拿就行，叫啥一样。按记录，你是尸体的第一发现人，对吗？啊，对。昨晚9点到9点半之间，你在哪儿？做什么？在地下停车场等老板。哎，对了，停车场应该有监控的，因为老板8点多打过电话，说9点半有事要外出，让我先去停车场等着。哎，喂，吴总，有什么事吗？别下班，9点半送我去江桥酒店。哦，好。我等到10点还没见老板下来，这电话也不接，就上楼看了一眼。啊，老板！没想到，老板已经……你和死者吴东吉有什么矛盾吗？没有，绝对没有。老板一直挺照顾我，我感激还来不及呢。我怎么可能会和老板有矛盾呢？你工资是多少？啊？工资多少？干了几年？工作时长？啊，这个跟案子有什么关系吗？请正面回答这个问题。6年了，7天无休，3000。还真是周扒皮。但是，总不至于为了这个怀疑我吧？好了，我问完了，下一个。怎么又问话呀？之前那个女调查官不都已经问过一遍了吗？还让不让人回家了？好，那就问点之前没问过的。你跟死者是什么关系？我是他助理，之前说过了。哼，是吗？普通助理不会无缘无故在桌上放老板的照片，何况一个助理，靠工资可买不起你这身真行头。眼睛还挺毒，算你识货。还有，楼梯间里的那些器具，应该也是你用的吧？至少，有人是这么暗示的。是四眼妹还是老傅告诉你的？没错。那死肥猪要求多得很，老娘挣的也是辛苦钱了。所以，你的工作到底是？哟，这位黑皮靓仔，你是真傻，还是装傻呀？这还用问吗？我们各取所需了。各取所需。昨晚9点到9点半，你在干什么？昨晚在1楼的服装店试衣服，楼下的柜姐可以作证。另外，我还告诉你，可别因为我跟那胖子有一腿，就怀疑我。那个司机老傅，还有土里土气的四眼妹，可都比我能耐多了。哦，怎么讲？本来老娘不爱背后说人坏话。但既然他们捅出我那档烂事，那我也不客气了。以你的条件，出去别想找到工作，大不了鱼死网破。老傅上周刚因为涨工资的事跟老板吵过架，还威胁过鱼死网破什么的，我不小心听见的。至于那个四眼妹，别看样子唯唯诺诺、土里土气，背后搞人凶着呢。之前有个柜姐啊，实在不小心弄坏了她的眼镜，没关系。她表面上说不用赔，没关系，实际啊，却暗戳戳记住人家名牌上的名字，转头就投送到总部，让柜姐丢了工作。这么阴险的人，吴东吉把人家当丫鬟使唤，还动不动就骂。要说他不记仇，我可不信。哎呀，倒是老娘。胖子变成死胖子，老娘的金饭碗也得跟着陪葬，这里面最亏的就是我了。哎，看您这气质，也是个贵主儿，要不以后您雇我？要是跟您这样的，我可以消费降级，穿美斯特，做1都行啊。放肆！哎呀，开玩笑的，开玩笑的，调查官别生气。有点意思。周小姐，之前托你找的建筑平面图拿来了，这是复印件。这条通道的上面通向哪里？
这就是通向老板办公室的那条消防通道。不过8楼的口已经被杂物堵死了，因为这事儿，我们还被消防罚过好几次。果然是这样。怎么了？发现什么问题了吗？别。开修生伤，渡井死鲸。这个我见过，是八卦阵，对吧？准确来说，叫八门遁甲。生门东北居艮宫，死者的办公室正是建在生门的方位，本是镇守财源之意。这种布局确实很常见，然而却有一大忌：生门绝不可见血，见血谓之信。信意为血迹，根据意图不同呢，又分为阳信和阴信。阳信为杀生求吉，阴信为济命破运。死者遭遇的正是后者，生门血信是最凶险的一种。你的意思是，凶手杀吴东吉是为了破商场的财运？只是猜测，也可能是出于别的动机，歪打正着。可是我们商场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竞争对手啊。周小姐，死者平时相信方术吗？或者有没有此类的朋友？不，正相反，老板一向最反感迷信了，之前还因为有人传迷信谣言赶走过员工呢。哦，就是楼下八宝莉的柜姐，因为工作时议论商场风水。我跟你说啊，你看这商场这么火，其实是建在坟地上的，说不定还做过什么奇怪的法事呢。啊，不会吧，好可怕啊！不巧被学社的老板听到，就问我那柜姐是谁。刚好我之前被他碰坏了眼镜，所以记着名牌上的名字，就随口告诉老板了。结果老板联系了品牌方的店长，那名柜姐隔天就被开除了。我也没想到会这么严重。这柜姐叫什么名字？我只记得她叫金哲，但是她现在已经不在这里工作了。另外，昨天晚上9点到9点半，请问您在哪里？昨晚啊，我8点半左右就下班离开公司了，结果出门时不小心撞到了张调查员。怎么了？屏幕不亮了。张调查员的手机还被弄湿坏掉了，我说要赔，他愣是不让。给你，谢谢。所以就请他吃冰淇淋赔礼道歉，待到大概9点半左右回家。怪不得昨天张铁柱的手机关机。你当时知道他是调查员吗？不，我们昨天只是聊了些电影的事。没想到他也喜欢80年代香港僵尸片，还收藏了艺术的全套旧版 VCD。结果一不小心聊太入迷，居然连名字都忘了问。还真是什么人有什么缘分。前队，监控齐了。顺便，苗组长那边有消息。看来是时候开个会了。小张，把监控和电梯记录整理出来。是。王伯禄，叫金哲的售货员联系的怎么样了？联系上了，不过人在郊区，下午才能赶到。这是什么？哦，李局亲自订的慰问盒饭，4菜1汤呢。也是，都下午了，把苗组长叫过来一起，咱们边吃边说吧。好嘞。开饭了，开饭了！饿了饿啦！4菜1汤我来啦！醋溜土豆丝，土豆炖冬瓜，辣椒土豆片，茯苓炸炸。家全是素菜啊！知足吧，嫂子管得严，老李头1个月就200私房钱，还自掏腰包请吃饭，不错了。趁热吃吧。哟，还送了包脆脆肠。你瘦，给你补补。苗组长，验尸报告怎么样了？啊，尸体挺新鲜的，脑浆还热乎着呢，就是有点烤熟了，跟豆腐脑似的。跟之前初步判断的一样，
死亡时间大致在昨晚9点到9点半，现场没有外人指纹。尸体脑壳中灌入的是机油，成分与办公室工具箱里的采样一致。双眼被挖去，伤口整齐无外翻，可以确定是死后造成的。那死因是什么？问得好，死因是窒息，没有挣扎迹象。窒息？可是窒息不应该很痛苦吗？怎么会没有挣扎？如果是吸入高纯度单纯窒息性气体，就不会痛苦。没错，正是。单纯窒息性气体，那又是啥？比如氨气、甲烷或惰性气体一类，常有人用来自杀。呼吸反射主要取决于血液中的二氧化碳浓度，浓度过高时就会产生窒息感。但如果是吸入窒息性气体一类，身体就不会意识到缺氧，甚至会在不知不觉中失去意识。不过无痛这点有争议，死者的大脑、内脏会水肿渗血，有可能是明明很痛苦却做不出反应，连挣扎都做不到。意思是，有人偷换了气瓶内的气体吗？